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 P 哥，咱们又见面了。本期视频保的这张显卡是来自于盈通家的4080水卓，最近呢也是40系的卡来的比较多，有的是热点温度高，有的是风扇异响。这张显卡也中招了，3个风扇都有异响。兄弟们看一下整备保养前的测试视频。通4080水卓整备保养前，3个风扇都有异响。接下来咱就给这张显卡做一个深度的清理以及大保养，把它的3个风扇全部更换为高速的进行轴承，一下把它的问题给解决掉。然后这个缺的螺丝，等一下咱们给它补齐。整体的这张显卡成色还是不错的。接下来咱们就跟随 P 哥镜头一起整备。兄弟们，找到这张显卡风扇异响的原因了。这张显卡呢是已经被拆开整备过一次了啊，这个导热垫全部都已经更换过了。然后这个风扇呢，它是把后面的这个防尘贴纸给打开了，打开之后呢，它没有进行就是20封装。应该它是往里面注油了啊，这个没有封好，导致这个灰尘一些脏东西进去之后呢，影响这个轴承之间的这个间隙了。进入灰尘之后呢，这个轴承会产生这种异响。等一下咱们把这个原本的这些全部给它清理掉，然后给它换上全新的轴承以及全新的卡簧，再把它的防尘给它做好就行了。接下来咱们就继续整备这张显卡。你像这个背板，它这个是有一条灯光的，是没办法进行清洗跟烘烤的。你这个胶烘烤的话就直接软了。然后呢，咱们就用9针湿巾一点一点的擦拭，把它擦拭干净就行了。
OK， 展示擦的也是非常的干净，上面发黄的那些污渍全部都已经清理干净了。然后把这个亚克力的导光板给它扭上就行了。背板清理工作完成。就给咱们本期视频这张4080显卡更换全新的高速定音轴承以及全新的烤黄，一个风扇是2颗，一共是6颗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开始整备。兄弟们，咱们本期视频这张显卡的风扇换完高速的定音轴承之后，风扇异响完美的已经解决了，一点噪音都没有，非常完美。接下来咱们就给这张显卡上好的导热材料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本期视频这张4080显卡经过皮革准备保养之后，目前的话也是正在上机跑测试。风扇是非常的安静，灯光全部正常，包括后背板的这一块灯光。然后这个风扇咱们凑近一点吧，兄弟们，杂音已经没有了。烤机温度最高是71度、72度，热点温度82，压力测通过率98.9%。整张显卡也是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圆满的完成任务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老规矩，显卡准备保养完成之后，金手指跑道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安排上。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整张显卡的成色也是非常的新，缺失的螺丝已经补齐，标签已经还原。显卡准备保养就找 P 哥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